弟子问：请问师尊，弟子亲人身高不够，灌顶翻太高，头碰不到，几手也摸不到灌顶翻，只能在灌顶翻下面走过去。请问师尊，这样有灌到顶吗？谢谢师尊。那告诉大家，这样也灌到顶，因为很简单的一件事情啊。昨天晚上讲了一句：“心诚则灵。”你走过灌顶翻的时候，虽然没有碰到灌顶的灌顶翻，但是你很虔诚的观想他住你的顶，持他的咒，甚至结他的手印，这样走过去。你看瑶池金母他住的地方多远啊，他就亲临到此，他的法流就亲自到来，而且弥布整个空间。所以不怕的啊，你个子再小也不怕，只要走过去灌顶翻底下，你绝对得到灌顶的。